头上不可以吃吗？这个是根线，不能吃。你看，这是根线，包肚包肉的，你吃饭真难看。那咋整啊？你给我点建议吧。骨髓有啊，骨髓有。哎呀，我不是说今天开小号化妆吗？又没开。你的小号我看你是开不上啊。终于看见我了。有吗？海鲜也有，看我吃真香，常来多来，有空就来，姐妹啊！来个大果冻。来个大果冻。这大果冻咋长得跟大棉裤似的呢？啊？你这大果冻咋长得跟背带裤似的呢？你们看出这个是啥了吗？哪子？一点都不傻，我错了。我要是开了那个啥，那个美妆就好了，真的。你不信，我给你们开一下子啊。哇，看出这是啥不？牛蹄筋儿。哎呦我，老香了。想看红魔有啊，有。还有富贵呢，还有北极贝呢，还有黑虎虾，还有甜虾，还有三文鱼。来开一下美妆给大家看一下。你没开美妆啊？没有。为啥呀？我寻我真实点，然后他们都嫌我不一个色儿。一会儿我给你们开一下，我就一个色儿了。美妆开哪个呀？开芭比。你看开完我是不是整个人就柔和了，不锐化了吧？那还不是一个色儿。你给我拉大点就好了，开的小。吃啊！我下午、轻点汤。我下午4点多的时候干了一碗麻辣烫，多气人呢！鱼肥油有吗？熊猫，那你能送我2根竹笋吗？来，我4000多人了，今天真好啊！来吧，姐妹们，来个牛骨髓。有甜萝卜。哎呀，那天发了，在路上还没到呢。益生菌有，你自己找吧。上主页吧，主页里有。老香了。有三文鱼不？有。你等我一会儿啊，咱们一个一个来，姐妹。这个一放凉了就不好吃了，就干净了。来，牛骨髓完了，来虾是不是？刚刚谁跟我说要看红魔了？看红魔，看富贵。下一个看啥？下一个大生蚝，然后那个三文鱼，还是看那个啥？看那个叫生腌的大龙虾。画的挺好，就是脸和脖子不一个色儿。我跟你说，画的好是后天的，色儿的话你们看身上就行了，身上跟我是一个色儿。今天没有榴莲呢，望山远。感谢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感谢姐妹发财抓宝的小手，又点关注又点赞啊，谢谢，欢迎大家。很多新来的兄弟姐妹还有在门口看的，你点进来看呗。我家直播间可暖和了，你们冷不冷？冷的话我们家开空调了，你进来看暖和，别在外边看了。田螺今天没有啊，等田螺到了的呗，到了就给你安排上，好不？田螺真好久没吃了，现在这个田螺吧可难储存了，在路上有的时候就把它给冻嘎了。我家孩子一放假就喜欢看你吃美食，是不是快放不叫暑假，冬天的叫寒假，快放寒假了，哇！来吧，姐妹，来一只小白龙，来一口啊！哇！绿的红的先吃哪个？姐妹们喜欢看哪个？红的还是绿的？我帮你们尝一尝啥味儿的啊！蘸点小料汁儿，这可甜了，这个虾肉就不蘸料汁儿都好吃。我的小宝贝，我的妈呀！给主播点点关注。它今天居然是母的，有黄啊！在我的严选下，居然有个母的。饲养员严选居然出了个母。回去。跟这小狗撵回去了。太不容易了，这绝对是人家装前没装好，要不然不可能有母的。